好，跟对于针对教育部长论文风波呢，屏东教育大学前副教授陈振远、陈振武他们兄弟两人呢，昨天下午双双现身在科技部。当被问到教育部长蒋伟宁下台这件事呢，陈振远说很遗憾，之后就不发一语。不过之后又冒出了一句说对不起。而现在呢，科技部说已经启动了审查机制，不排除会约谈蒋伟宁。